这是哪个老六粉丝给我推荐的地图啊？狗蛋早上在屋里拉大便，那个味道太上头了，现在只能去搬新家了。妈妈好臭，你还好意思打滚呢？先把你装上车，你要乖乖的。妈妈，你不要忘了拿上我的篮球。姨妈呀，用力过猛了，再把房子也装上车。一天怎么突然变黑了？快拿出来我的熊二手电筒，怎么不见了？妈妈，我拿去送给同学了。还好我能召唤熊大光头强，熊大光头强快出来。小明，你怎么骑在狗身上？还是我帮你吧，我还是先回去搬新家了。妈妈，你慢点，我都快丢下去了。妈妈，快来救我啊。小狗蛋，你在哪啊？我在这，妈妈。看谁打出的八度，我先来。让狗蛋放在车上继续搬新家。快跑汽车又来了，还好我跑得够快，这次终于可以住上新家了。